風雨駝兩肩，霜雪盡跟前，磐石不知倦，父背寇無言。這是一段情感深摯、意境深遠的現代詩句或古風詞句，生動地描繪了父親一生操勞、堅忍而無私的形象。這四句話用詞考究，將父愛比作磐石，將艱辛化為風雨與霜雪，非常有張力。逐句解讀風雨駝兩肩意象，父親的雙肩承載住家庭的風雨、生存的壓力與艱辛。解釋一個駝字，形象地寫出了負重前行的姿態，展現了父親作為家庭支柱的擔當。霜雪盡跟前意象，歲月寒涼，生活的磨難如同冰霜，雨雪接踵而至。解釋強調了環境的艱難，也隱喻了年華流逝。父親始終站在最前面，為子女遮風擋雨。磐石不知倦意象，父親像磐石一樣堅定穩固，似乎永遠不會感到疲倦。解釋這並非真的不累，而是父親意志的展現。不知倦反襯出他為了家庭甘願奉獻，將疲憊深藏心底。父背寇無言意象，曾經偉岸的背影，如今已變得佝僂，卻依舊沉默寡言。解釋這是全詩最動人的畫面，從駝風雨到背寇樓，點出了時光的殘酷。父親的沉默無言，包含了所有的辛勞與愛，深沉而厚重。關鍵點這段文字核心在於一個沉默的背影，父親用脊梁抗住了歲月，卻從不訴苦。這種沈靜的力量最能觸動人心。